我今晚就住下来。可刚刚这一挥手，牛奶顿时洒了出来，更不巧的是正好洒在你裤子上，而且位置还很尴尬。不好意思，我真不是故意不小心。周哥哥连忙伸手擦了擦，你赶紧起身红着脸回道，不要紧不要紧。真是对这可爱又冒失的周哥哥无语了。周哥哥对着你干干的一笑，连忙道，赶紧进屋换一条吧，你这样穿着尤其是在一个淑女的面前不合适吧。你不由得白了他一眼，你说这昧良心的话心不会痛吗？算了，我去去就来，很快你换好衣服出来。周哥哥顺手拿过裤子说道，我来洗吧，毕竟有我一点点责任。你有点难为情的说道，那多不好意思，不过心里美滋滋。周哥哥看着大大咧咧但也挺贤惠的，咦，其实你穿中裤的样子很帅嘛。周哥哥突然盯着你说道，我穿什么都很帅。你优雅的淡笑道，穿很少的那种也很帅嘛。周哥哥浅浅的一笑，露出了一排洁白的牙齿。你张了张嘴，后面的话怎么也说不出来，这姑娘也太彪悍了，有点遭不住啊。兄弟们，这才认识多长时间，已经被他给调戏好几次了。以你小腿上的五个猫爪印怎么回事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你心存不轨被抓出来的吧。周哥哥盯着你笑嘻嘻的说道，真没想到你看起来很正经却是这样的人，要不说男人嘛都一样。你气得直翻白眼，这妮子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怎么刚发生没多久的事情他居然忘记得一干二净？可不是嘛，这猫真没良心，对他的恩人又抓又挠的。你也对着周哥哥调笑道，那你应该把他给关起来，不给他饭吃再好好教育一番。周哥哥说到这里猛然间醒悟过来，狠狠地瞪了你一眼，紧接着脸刷得红了，尤其是想到自己刚才说的话更是又羞又恼。那个我当时还以为你要把我供出去。周哥哥撇嘴笑了笑，用那白玉一般的嫩手帮你揉了揉，你顿时禁不住轻轻哆嗦了一下。噗嗤，看到你的样子周哥哥笑得花枝乱颤。你家有药箱吗？我给你涂上点酒消消毒。周哥哥收敛了笑容认真的说道，不用了，区区致命伤不足为惧。你摇摇头笑道，怎么叫无所谓呢，这伤看起来不大，但是我是涂了指甲油的，搞不好会感染的。周哥哥却是振振有词，说着他就翻箱倒柜去找药箱，还真让他把点酒给找到了。周哥哥吩咐你坐下，你盛情难却只好坐在了沙发上，他则是在你身边坐下，并把你的腿搬到了自己双腿上面放好，拿起了药棉轻轻的沾了沾点酒，均匀的涂在抓痕上。涂着涂着，周哥哥发现你一声不吭，便好奇的看了你一眼，只见你红着脸紧张的不行，突然觉得你很有意思很有趣，禁不住心中畅快莫名喜悦。而今天发生的一些不愉快的事情也几乎是一扫而空了。涂抹完点酒，周哥哥在认定的房间转了一圈，沉吟到那个房间好是好，床也是现成的，可惜没有褥子和被子，有了我现在就出去买，我发现你们小区有一家超市，很近，我一会儿回来。说完便麻溜的开门下楼了。